那这个 Multi Charge 万用充的体积差不多等于一个 MacBook Pro 的65瓦充电器。那它的优势呢，就是可以帮5个装置充电。那对于一个旅行来说，带上一个延长线，还有很多个豆腐头 ，Multi Charge 万用充就可以省下很多的麻烦。大家好，我是以峰 Chris， 在我桌上这2个行动电源呢，分别是 Multi Charger 万用充跟 Lightning Power 口袋电源，这2个都是由 PhotoFast 所推出的一个行动电源。那今天主要来跟大家分享这个 Multi Charge， 就是这个万用充，因为我觉得它真的非常实用。那最近大家陆续开始出国了嘛，因为我们的出国开始解禁了，因为我前阵子也去了日本一趟。像我们出国在外面走一整天，或是回到饭店都需要用到充电，所以行动电源的重要性都非常的重要。尤其是如果像我们这样子出去外面拍影片、生活记录，你就需要充 GoPro， 你需要充手机，甚至你要充那个笔电。那行动电源呢，可能就只有1颗，那可能只有2个孔，那就会有一个装置可能充不到电，那你就需要带个延长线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东西就会非常的多。现在比较多人比较聪明的，就是会带那个延长线。那延长线你在饭店的时候，你就可以一次充很多个装置。那有用延长线的话呢，线就会非常的多，然后就会很占空间。那像这个 Multi Charge 这个万用充，它本身就自带2条线，然后上面就有 Lightning 跟 Type C 的线，那你就可以不用再多带2条线，这样子就省掉很多空间。那还有一个状况就是，如果你想要借别人行动电源，就会像我这样子，就是你要从背包里面，然后拿出行动电源嘛，就是我们模拟一下，就是拿出行动电源，然后再拿出1条线。像这样子，通常是这样子嘛，然后这样子借给别人，那这样子的话就会变得比较麻烦，然后你还有1条线需要那边卷来卷去。那像这个 Multi Charge 万用充呢，它本身就自带线，就不需要去额外收线材，然后你只要这样1颗带出去，上面就本身就有线，你就可以很方便的充电。而且这边有个重点，就是这个线呢是本身是自带快充的，它的快充的规格是5伏2.4安培，所以不管是什么装置都可以用上快充。好，除了这个 Multi Charge 万用充之外呢，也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Lightning Power 口袋电源。这个 Lightning Power 口袋电源它是更不占空间，它体积更小。那它的好处呢，它是本身就自带一个 Lightning 的接口，像这样的小小你可以放在口袋或者放在包包里面，都是不占空间的。这个 Lightning Power 口袋电源它的电量是5000毫安时，那我们这边一样要看的是额定的容量，那它的容量呢是2800毫安时。那如果以 iPhone 14 Pro 为例的话，从20%开始充的话，这一颗行动电源可以从20%充到100%一次。那在出去外面走一整天的话，是非常足够使用的。那像这个造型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里面就是装着一颗18650的那个锂电池，它是非常的轻，也非常小巧的。那在正面的话，它有个萤幕，它可以显示它的容量。然后左边的话是 Type C 的充电口，那右边的话是电源键。那比较特别呢，就是它的背后，它背后还有一个补光灯，按着的话就可以把它打开来。那它总共有3种模式，分别是暖光、白光，还有一个是亮暖光，最后是闪黄光。那这是可以作为求救啊，或者说引人注意的时候用到的。在长按就可以把它关闭。那这个的好处呢，就是说你今天用着它在充你的手机的时候，你可以拿来补光、自拍都可以用。那这个口袋电源后面的补光灯呢，也不一定要插着 iPhone 才能使用，你独立呢也可以把它打开来，所以它也可以当做手电筒使用。你在包包里面找东西啊，或者是说在比较暗的情况下，你都可以直接按着电源把它打开来。那这边就跟大家提醒一下，这个口袋电源 Lightning Power 它就没有快充，它就是5伏1安而已，所以它不会充得很快。所以它的优势呢，就是体积小，方便携带，然后它本身就带一个 Lightning 的头，所以你就不需要再多带1条线。所以让我觉得，就算没有快充也没有关系。好，回到 Multi Charge 万用充这颗行动电源，它的容量呢是10000毫安时。那我这边跟大家讲一下它的额定容量。它的额定容量呢，分别是5伏6750毫安时，然后9伏是3350毫安时，12伏的话是2500毫安时。那如果你使用它自带的 Lightning 充电线充 iPhone 的话，它会使用5伏的这个电压去充电，可以充饱 iPhone 14 Pro 大概2次。那如果是外接旁边这个 Type C 的孔的话，接上 Multi Charge 的万用充，可以启动这个 PD 快充。那使用 PD 快充的话，你可以跑到9伏2安培的功率。那以快充的话，它的额定容量可以从0充饱 iPhone 14 Pro 一次。那如果是 iPad Pro 11寸的话，我记得电池容量是7500毫安时左右。那如果使用自带它的 Type C 线的话，就是使用5伏充电，大概可以充到90%左右。那如果使用外接的 Type C 快充线的话，就可以启用到12伏1.5安的这个18瓦快充。
那如果今天电量不急的充的话，我一律建议使用它本身自带的充电线，因为如果你使用快充的话，它的耗损会比较多，你就没办法充比较多的电量。所以如果你使用它自带的这个线的话，用5伏充就可以充比较多的电量。那在于一整天的使用下来会比较足够。以多装置来说，你可以更有效的把所有的容量分配到每个装置上面。好 ，Multi Charger 万用充除了这2条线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无线充电板，那它是可以高达15瓦的充电。那这个 Multi Charger 万用充呢，它是可以同时输出5个装置的，也就是说，你今天不管是 Type C、Lightning 气的无线充，还有它旁边这2个快充，就 Type C 跟 Type A， 它5个是可以同时输出的。也就是说，你今天有5个装置的话，全部把它插满，这个万用充是可以一次把10000毫安时全部给输出出去的。那这个 Multi Charge 万用充的体积差不多等于一个 MacBook Pro 的65瓦充电器。那它的优势呢，就是可以帮5个装置充电。那对于一个旅行来说，带上一个延长线，还有很多个豆腐头 ，Multi Charge 万用充就可以省下很多的麻烦。好，最后来聊一下 Multi Charge 万用充的一些细节。那它本身就自带这个插头，那这个插头它是可以支援100伏到240伏的这个国际电压，所以如果今天饭店里面有万国插头的话，你都可以使用这个 Multi Charge 万用充。好，那要充饱这个 Multi Charge 万用充大概需要多久的时间呢？如果使用插座充电，也就是说这个 AC 充电，大概需要2.5个小时。如果使用 Type C 充电的话，它就会启动 PD 快充，那充饱时间大概是1.5个小时。那这个 Multi Charge 万用充呢，当然不止我手上的这个黑色，它还有推出白色、粉色还有蓝色。那我觉得它非常的实用，颜色也非常的年轻好看。好，最后来总结一下，那如果你今天是想要比较体积小，然后只要使用一次的话，我会比较推荐这个口袋电源。那它一次有推出5个颜色啦，就是我桌上的这个5个颜色。它有比较亮色系，也有比较基本款的黑白色。那如果你今天是常出去旅行，然后会带很多装置的话，我就比较推荐这个 Multi Charge， 它一次可以充5个装置。那用它的5伏充电的话，基本上你一天的使用还有你的录影设备啊，都是可以充饱电的。好了，以上就今天的影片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也不要忘记开小铃铛。那我是怡峰 Chris， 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啦，拜拜。